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潘妹儿。最近呢，有很多人来咨询潘妹儿各种问题。潘妹儿，我的屏幕换完之后有没有什么保障呢？潘妹儿，我的屏幕摔完之后能不能防摔呢？用锤子砸下去会不会碎呢？哎，既然有这么多的疑问，那么好，就由潘妹儿来给大家示范一下。为了满足老铁的好奇心呢，一会儿潘妹儿把手机维修好之后，再用这个锤子砸下去，看看手机屏幕会怎么样呢？手机已经维修完毕，现在看看这个屏幕用锤子用力一砸，后果会怎么样啊？为了你们的好奇心呢，潘妹儿也算是豁出去了。友情提示：爱机如爱己，维修过后请好好保护哦。拜拜，关注潘妹儿手机问题不算事儿。